4串就送1瓶百事可乐呀。对。那你给我拿一个海带鸡肉包、魔芋3角块、旺角鱼蛋、魔芋卷、章鱼烧，萝卜也拿一个，鱼子虾滑。帮我拿一个这个丑丑粘豆包吧。再帮我拿一个苕皮鸡肉串，这个照烧腿排也拿一个。虎皮鸡肉卷有没有？有。再帮我拿一个虎皮鸡肉卷。虎皮就是这个是奥尔良香肠，拿一个。主食吃一个黑椒意面。这还有一个蒜蓉小龙虾的饭团，甜品来一个巧克力脆皮蛋糕卷，再来一个水果胡萝卜小小的。丰达汽水又上了个新品，酸面包果与三角汽水，这应该啥味儿？餐前体重。Hello， 今天吃便利店，先来一个这个虎皮鸡肉卷，这个我是第一次吃。外面裹了一层那种特别薄的豆腐皮，里面是肉，还有那个藕的颗粒，特别软糯。再吃个腿排串，这个腿排可好吃了。肥嫩多汁，太香了，那么厚一层的肉。苕皮鸡肉串，这个是有点偏辣口的，这个苕皮特别的厚，然后特别糯。每一口鸡肉都是嫩嫩的，奥良烤肠。再拿出来个新饮料，叫什么猴面包果酸豆角、酸角豆、酸角味儿，不知道是啥东西。章鱼烧，上面布满好多那个章鱼的小颗粒肉，萝卜。水水的萝卜就很喜欢，鱼子虾滑，这个魔芋结吃的脆脆的，口感特别棒。海带鸡肉包，就里面包的是鸡肉。三角魔芋块，这个是他家附近新品里面我最喜欢的一个旺角鱼蛋。里面一整颗鹌鹑蛋。最近突然间习惯上了喝这个关东煮的辣汤。粘豆包。紫米红豆的，里面还有红枣。吃上去就是那种甜甜的，这个枣可甜。蒜香小龙虾的饭团，为数不多的小龙虾颗粒。黑椒意面，再来一口牛肉，牛肉还挺嫩的。
除了有黑椒味，面条像意大利面，口感完全不像意大利面。反正牛肉味还是挺重的。刚才时间转完了，直接吃完了，然后可以给它改名了，叫那个牛肉拌面。巧克力脆皮蛋糕，外面有一层那个糯糯的糯米皮，有点发了，就这样子吧。口味特别像那个雪糕，水果小萝卜，跟手指头一样。就给咱们平常那种萝卜一样，但是没有甜味儿，我还以为它会甜一点呢。个别的有一点点甜，满足。今天视频到这里吧，拜拜。